32岁景甜开直播大方承认整容，坦言抑郁了很久，每天都懊悔想哭。现如今明星直播带货已经成为行业趋势，直播不仅能给明星带来收入，在某些方面也能让明星提高热度。对于明星来说，整容永远都是避而不谈的一个话题，可景甜偏偏不走寻常路。镜头中景甜非常大方地承认和分享了自己曾经的整容经历，面对这样的结果，景甜坦言自己抑郁了很久，每天都懊悔想哭。娱乐圈里永远不缺乏想红的女星，但红本身就需要天时地利人和，如今景甜也算是靠着直播多多少少收获了不少人气，虽说只是短暂的流星划过，但凭着真是可爱不做作的性格，景甜也算是圈粉无数。在景甜的这场直播之后，也有很多景甜的粉丝公开呼吁，希望自家爱豆能把直播作为副业继续发展。对于直播来说，嘉宾如果能敞开心扉的聊天，观众自然也爱看，所以景甜如果常驻直播界，说不定真能成为一介新星。